谢谢灵珠传道带领我们向天上的真神献上的祷告。有一个非常著名的故事，十分贴切地传递了基督徒与神之间的关系。有一个人和耶稣一起行走在沙滩上，沙滩上的脚印记录了他们一路走来的点点滴滴。当这个人回顾过去，误以为神在那些崎岖不平的路段让他一个人单独行走，神却告诉他说，其实那些路程是我抱着你走过去的。其实我们的人生也像这样，在我们人生历程当中的点滴记忆里，都刻满了神恩典的记号。所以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聆听这首《沙滩上的脚印》，并且一边细细地回想神曾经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抱着我们走过去的那些路程。